来面淋上好几勺红烧汤后，重头戏来了，上头铺了好几片有厚度的牛腱肉片，口感也很棒。对，那个肉有入口即化的感觉，在外面现在一般牛肉面都要100块了，而且但是他们的肉啊，这个筋半筋半肉的那个量都很充足，真的找不到第二家了，就是太便宜。 出乎意料，来吃的消费者个个赞不绝口，因为在牛肉面几乎都破百元的时代，仗义丸只要60元，真的是物美价廉。这家我一手我进口中开了，礼拜一市面上该上桌子。一般人来搞，这牛肉面拿搞咖面，我嘛是拢无咧敢收钱。这家位在台南安南区的牛肉面店，业者用料不手软，还坚持铜板价回馈给大家。难怪饭点时间人潮一直上门。我女儿也带好几次，他们都说很好吃啊，这样人更多，我们以后。 更要排队排很久才能吃到了。在地人的口袋名单，就担心曝光后，以后想吃就得排上好久时间。另外，高雄这家自助餐店各种菜色陆续出炉，炸的、卤的、米脂口味的鸡肉样样有，在万物皆长时代，加一大盒药，多少钱呢？来结账的民众，每个便当都夹得满满满，都低于100元，甚至有人点了双组菜，也才100元。好远也不方便嘛，只能在这边吃这边。 真的是好，大部分都是独居老人，啊，他们就是主菜也不方便，所以我的菜就是尽量做到就是适合他们吃的。开在巷弄内的30年老店，业者为了老主顾，才以佛心价格贩售，口味不错，价格优惠，难怪客人也都超级捧场。华视新闻刘汉生台南高雄综合报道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